很多人问我上台时该怎么准备，明明内容很熟，上了台却讲得不清不楚，带了小抄却没办法自在地说出想说的话，总是告诉自己不要紧张，平常心就好，上了台却让人一眼看出超紧张。其实每个人并不是天生的演说家，只要透过系统性的方法，你也可以掌握好上台表达的诀窍。大家好，我是 JP Workshop 的创办人郑万忠老师。我在企业、医院、大专院校有超过100场的授课经验。我教过3000位学员，也协助过许多同学找到适合自己的上台方法。这堂预计15个单元、超过180分钟的内容，是全台目前唯一专门剖析上台技术的线上课程。我的目标不是教你成为演讲大师，而是帮助你找对方法，进而战胜恐惧。这堂课分为3大部分。首先，观念篇，我会先带着大家拆解上台的流程，找到表达上的优劣势以及听众的精准分析。接着技巧篇，我会聚焦在上台的呈现手法，从如何做好开场白、话术设计、安排互动到呼吁行动的必备技巧。最后的实战篇，无论是口语停顿的诀窍、眼神、肢体语言，还有临场气氛的掌握，我都会协助你有方向地持续进步，磨练你的魅力。无论你是上台会紧张、不敢自在表达的同学，或是想让主管、同事、同学刮目相看、获得肯定的上班族以及大学生，只要你曾立志上台有好表现，过程却遇到了瓶颈，这堂课绝对可以带给你最直接且最值得的收获。除此之外，学员也可以加入专属的 Line， 我会亲自与你1对1解决上台的疑难杂症，让你少一点挫折感，多一点成就感。上台噩梦变美梦，稳健台风的魅力沟通术，让我陪你一起展现你的自信风采。